今天要听咳嗽的故事。先来介绍成员：小熊妈妈、小熊爱爱、小熊爸爸、小猪嘟嘟、小鼠波波。森林里天色很晚了，月亮高高的挂在上面，小熊家客厅的灯还亮着。小熊爱爱穿着斗篷，一边看电视，一边和爸爸玩游戏。上床时间到了，小熊爱爱都不去睡觉。小熊爱爱赶快睡觉，明天上学才不会起不来哟。妈妈说，今天蒙面侠的任务达成了，要赶快睡觉，明天才有力气和小朋友一起玩呢。晚安。校长、老师开心地和上学的同学打招呼，小猪嘟嘟、小鼠波波、小熊爱爱一起走进学校。波波在图书馆专心地看书，嘟嘟和爱爱一起玩积木。爱爱突然觉得喉咙好痒，忍不住咳嗽了。爱爱说：“房子倒了。”两个人都觉得好好笑，但是他们都一起说：“没关系，我们再一起排回去吧。”到了下午的户外活动时间，波波很开心摘着苹果，看到爱爱和嘟嘟坐在树下。嘟嘟说：“爱爱，这是你最爱吃的苹果，给你吃。”爱爱咳了2声，她说：“我觉得好累，我吃不下。”侦测员拿着很奇特的机器到处的侦测。侦测员，你在做什么呀？侦测员说：“我刚刚发现了许多小飞沫，我正用侦测器在找它们呢。”小飞沫是什么呀？大家好奇地过去看。侦测员说：“这个侦测器可以看到肉眼看不到的细菌哦。”爱爱咳嗽，嘟嘟也咳嗽，空气中充满了小飞沫。侦测员拿起侦测器，对着爱爱和嘟嘟出来的水雾空气方向看。侦测员大喊：“好多好多的病菌飞沫！”小熊爱爱又继续了咳嗽。侦测员就说：“你看，你看，小朋友，你看，如果是绿色的这里呢，就是安全的。那如果有红色呢，这个就是警告。为什么警告呢？”大家就吓了一跳。爱爱身上怎么这么多的病菌？侦测员，这些都是让人身体不舒服的病菌，为了想要把它们赶出去，才会用咳嗽的方法把它赶出去哦。爱爱说：“为什么我的飞沫里面有病菌，嘟嘟的就没有呢？”侦测员说：“因为嘟嘟的咳嗽是过敏造成的，你的咳嗽是感冒造成的。”爱爱说：“那该怎么办呢？”侦测员说：“所以爱爱要戴口罩，免得把病菌传染给别人。”嘟嘟说：“那我也要戴口罩吗？”侦测员说：“嘟嘟也要戴哟。”嘟嘟说：“我没有病菌，为什么要戴口罩呢？”侦测员说：“因为口罩可以保护呼吸道湿度与温度，减少吸入灰尘与敏感物哟。”波波说：“真可惜，你们都戴了口罩，这些苹果就只有我可以吃了。”侦测员说：“不可以，不可以，因为上面有病菌，我们的手上沾到了小飞沫病菌，没有洗手就吃，或是呼吸时吸进了小飞沫，就可能会生病哦。所以我们要先把苹果洗干净才可以吃。”爱爱说：“嘟嘟，我们2个都变成蒙面侠了。”波波说：“我也要，我也要。”侦测员就说：“就算波波没有感冒，也没有过敏，戴上口罩可以保护自己哟。”3个人就很开心地说：“我们是快乐的蒙面侠。”